h e l l o i v o d 这么快？还行。累不累？肯定是累是肯定是累的，但是是开心的，嗯，因为那个，呃，你自己演唱会能不开心吗？而且今天就是都很很顺利，然后也大家很热情，就很开心啊，嗯。 开心就累也是值得的嘛，嗯，嗯，对，上海站圆满圆满结束啊，挺好的，很开心，然后今天这个唱的也挺尽兴的啊。 什么时候去澳门？今天不是刚有朋我看有朋友问我说说说老大今天晚上飞吗？我今今晚上不飞了，我飞不了了。我再飞的话，到那面我就崩溃了。我明天飞，我明天飞澳门。然后因为这两天比较赶，当时那个，当时就在说说那个说演唱会完了就要飞大湾区嘛，对，飞那个澳门参加大湾区晚会嘛。然后说那个能不能坚持住？我当时。 毅然决然地说：“能坚持，当然能坚持、啊。去当然去，这个多开心呐、啊！一定要去，坚持去啊！”结果今天唱的有点嗨，我现在浑身疼啊。我昨天昨天也是，昨天比较嗨嘛，昨天也是特别嗨。昨天状态其实嗓子状态比今天好一些。昨天唱完之后，我我今天今天一起床，浑浑身腰酸背疼的。今天又唱完了，明天就去又去那个晚会啊。不过不过也是挺好的啊，就是比较充实。 嗯，对啊，我为什么这么快播呢？因为那个啥，那个呃，所有的工作人员等我去那个庆功宴呢、啊。因为上一次那个就匆匆忙忙的就没办，然后这一次我们办一个庆功宴，然后感谢一下所有的那些工作人员啊，还有我们所有的主办方什么的。对，一会儿我去参加庆功宴去，因为很顺利，今天也很很精彩。然后现场的这些朋友们，你们还很给力，包括线上的朋友们。 然后就帮我们那个宣传呐、啊，冲的热搜什么的，就很开心，嗯，所以就是，对对对，就是得得得得去一下，嗯，嗯，非常感谢感谢感谢各位，今天还包括去现场的，还有在线上的那些朋友们，都我看都都都都很也很开心，他们可能。 呃，没有机会去现场，但是整个那个那个热情，我是在网上能感到。因为我刚回来路上，在路上一直刷那些视频什么的，刷微博啊，刷什么的，就看到大家都比较的热情啊，非常非常感谢各位的热情了，谢谢。嗯，而且而且那个上海梅奔那个馆呢，就是整个音效什么也特别好，然后声场也特别棒，所以呢，唱的就比较的，嗯。 就比较舒服，我相信大家听的也是挺挺挺带、啊、挺带劲的啊，挺带劲，嗯，嗯,嗯，到处剪视频是吧？好嘞，就当你来过了，没事儿。这个如果。 如果那个没有票，这一次下下一站呢？然后后面还有呢。我因为我这半年一直在巡演，然后每一次都希望有一些嗯不同的不一样的地方，嗯。说好的长风谣呢？这次没没，因为因为每一次歌嗯都要报批，所以之前报批的时候没有忘了是怎么回事了。没事，后面会唱的，嗯，后面会唱的长风谣，嗯。 有朋友说，有的地方能加场吗？是这样的，就是因为因为现在全国都在开演唱会，很多牛、很多牛、很棒的那种歌手，然后都会那个什么，都会办演唱会，所以他们的场馆都已经占占了，呃，都给占了。然后那个，不能再松弛。 不能再松弛，对，所以就是有的时候场地这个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啊，就不是说不能开，是因为场地的问题，包括包括也在考虑，之前也在考虑说那个啥，我有朋友说买不到票什么的，我说实话，我真的在考虑，我因为我跟团队跟那个包括主办方已经说了，我说要不北京，要不就换鸟巢吧。 当时真的在聊这个话题啊，我说要不北京换鸟巢吧，然后在鸟巢开两场，然后这样基本上朋友们就是也不用去买什么那种黄牛票，也不用去买加价票了。结果是因为没有场地，约晚了，今年约晚了。如果再往后约，约到十一月份，北京鸟巢那冻死了，呃，你们去看个演唱会给冻给你们冻僵了，呃，没有就没有在鸟巢开那个那么晚的，所以又在说那就明年鸟巢。 又去打听了一圈，明年鸟巢已经被订满了。嗯，就是是，啊，哎、嗯、呀，要不说不怕不行，那不能不能那么搞，哪能那么搞？嗯，嗯，对，所以看看后面，我先把这一轮搞完吧，把这一轮这一轮的演唱会弄完，弄完之后我再重新升级一下，然后可能再发发一些歌，发一张专辑什么之类的，我再搞下一轮再说。 嗯，对，所以这一轮没办法了，所以还是要跟那些抢票没抢到的朋友说一声，不好意思，谢谢你们的厚爱，谢谢你们的厚爱啊。嗯，下一轮什么时候开始？这一轮还有好多场了没完事儿呢，别在那儿搞得像我的票很好卖似的啊、嗯！谁也不敢说自己的票房是 OK 的，嗯，就是还是希望大家那个都都,都每一场的试听效果比较好吧，嗯。 东北人扛冻也扛不了三个小时，别算了啊！考虑一下厦门，OK，好，再考虑，嗯，可以考虑的，嗯。无论在哪开都抢，行了嘞，谢谢了。 重庆考虑我，我就可能成都吧。重庆的朋友可以去成都，没事儿。谢谢大家厚爱，到时候那个演唱会的事儿，演唱会的事儿咱们回头再聊，回头聊啊。没有，耳朵是弄了点钻，就是显得在舞台上有发光那种的，都是舞台妆造。嗯。 杭州是有的啊，行嘞，长沙也应该是有的，好嘞，嗯，希望吧，我也不知道，现在都是胡胡诌，先也不知道是哪有，啊回头我去整理一下，嗯，老大怎么又在厕所里？是厕所里主要那个光好，屋里光太暗了，我怕本来就有点那个丑，所以光再不好，很要命啊。 行了，你们今天在网上，有很多朋友可能没到现场。啊，今今天在网上看，觉得演唱会怎么样？你们喜欢吗？还有现场的朋友，你们喜欢吗？特别好，帅死了，很帅，太帅了，喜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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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听好听，帅死了，好不？很好看，很好看，超棒超棒，喜欢喜欢，想去想去，嗯，非常喜欢，老喜欢了，嗯，喜欢喜欢，太喜欢了。 剪着都喜欢 <laughs>，对对？就在网上看视频都感觉很喜欢，是吧？对，所以就是没有，反正我就是，嗯，尽量不糊弄各位。然后就是，妆造也好，或者是整个的歌曲的编排，还有我唱的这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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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音效什么的，都会我都会有所追求的。但是我不喜欢去吹嘘这些东西，但是但是我的诚意，我相信大家能看到。啊，我。 满满的诚意，大家能看到啊！哦，特别喜欢和和和和张张哥的合唱是吧？对，就是挺我很炸，因为我回来的时候我也刷到他演唱会的了。然后那个他演唱会也是，因为我我我刷的东西都跟刘宇宁可能相关一些嘛。然后他演唱会上也介绍了，介绍了说刘哥啊，然后现场观众也很热情，非常非常感谢。 非常感谢捧场啊！对，然后我有朋友说，哇，现在科技这么发达了，可以远程这么无延迟的去去那个那个连线演唱，没错，就这么发达，就是这么发达，非常的无敌啊，非常的，嗯，非常的那个什么，嗯，就是想要惊喜嘛、啊，对，啊，六级六级六级啊！嗯 吧唧吧唧吧唧，嗯。有有黄生，那个视频为什么老大没有腰带？这个有，穿帮了？难道没接戏？嗯、呃，不会吧？嗯、呃。 当然，怎么可能连线的？那个不能连线，因为时间对不上，好不好？嗯，我们都是提前分别在彩排那天录好的啊，分别在彩排那天录好的，然后那个放的啊，放的不不不，录好的录好的，因为因为当时想要说呃，给那个我们分别的粉丝一些惊喜嘛，所以我们提前一天穿上演出服录的，录好了啊，录好了，嗯。 要现场的话，我听到那个尖叫，我肯定要跟现场朋友打招呼，啊，嗯，都没敢说话，啊，没敢说话，我怕。当时我是担心那个我我出现在别人演唱会上不是那么的受欢迎嘛，所以我就就没有说太多话，我就摆了摆手，就是跟大家打个招呼就 OK 了。但没想到他们那个现场很热情，我真的很好，大气，真不错，真好。 啊，uh, 所以包括包括我我我们现场我也听到那个张艺兴那个那个歌一出来的时候，现场嗷嗷叫，哇，那气氛老好了，好开心。刚才我俩发微信说很开心，说粉丝粉丝看到这个都很开心，很很惊喜嘛。对，就是说明我们的这个呃，不能称之为用心啊，就是想这些小心思，想要别出心裁给大家一些小惊喜的这些心思被大家看到了，被大家感受到了。那作为我们歌手本本人就。 很开心的嘛，对，嗯。老大，看看美甲，我都抠没了，都快抠没了，还剩几个了啊？抠没了已经。嗯。行，那我也不播太久了，因为那个很多人都在等我。我就是刚才，刚才我头头脑迷糊了，我说一会儿。 一会儿那个直播见，也不是迷糊了，就是我是想播一会儿了，但是奈何我忘了，我今天又有庆功宴，然后明天一早要赶飞机，然后要赶到那个澳门去，所以嗯，但是我答应你们了，就上来怎么也播一会儿，好。也当然我相信很多此时此刻很多朋友看完我演唱会，可能又在找个地方聚会聚会吃饭，是不是？你们有在聚会吃饭的吗？在公屏上扣个一，我看有多少朋友们。 我演唱会结束了，你去，你们去聚会了啊、哦？没有多少啊、哦，你们很冷漠哎，没 <laughs> 有开玩笑了，啊、哦，很冷漠。嗯，一定会学演唱会好的，嗯。每次都聚会，行，那希望你们都是每次参加完演唱会。 包括一起去的朋友都能够成为彼此的朋友，然后因为因为我能成为朋友，但是前提是一件事儿啊，就是我的这个朋友之间，我一定要记住，我的粉丝之间是不允许有金钱上的来往的。第一，借钱是不可能的啊，不允许跟彼此借钱，这是第一样啊。如果有人跟你借钱，你就说我不借，你林哥不让我借，你甩到我身上，好不好？啊，不允许借钱。第二呢，如果一起去去呃住宿啊什么的。 贵重物品一定要自我保护好，咱不是说那个别的，但是害人之心不可有，但防人之心不可无。一起住酒店什么的，个人物品一定要随身保管啊、嗯！哦，这个别别别那个什么啊、嗯，别别别有一些莫名其妙的事儿，行呗？嗯。 行，希望下次能抢到我的票是吧？也也也没没那么难抢了啊！我说宁哥，你能不能多穿米奇的衣服？也不是能随便穿的。昨天我看到大家网上很多人说，哇，刘刘宇宁的这个这个演唱会真牛啊！我的天哪，这个迪士尼合作这个，这得花了多少钱呢？然后我看下面有一个朋友朋友回了一句非常精辟，说。 有些事儿不是钱能解决的。当时我看完之后，我就觉得好爽，你知道吗？哎，对对，不好意思，有点那个过于吹嘘自己了啊。那个，但是你们懂的啊，你们懂的，就是反正就是你们喜欢最重要的啊。我希望我的演唱会是让你们难忘且喜欢的啊。对，就就就行。我现在怎么有点飘了？我觉得不能这么飘啊，不能这么飘。嗯。 确实很爽，有朋友说确实很爽，夸到心坎里了，还真是。当然感谢感谢感谢迪士尼，然后这个，呃，之前的合作也很快很开心。然后因为我本身也很喜欢迪士尼嘛，所以包括我玩游戏，我建的帮会帮派，我玩游戏，我玩一些网游，我建的帮会都叫迪士尼乐园，真的，嗯，算了，没事，嗯。 我在玩什么网游？最近没什么玩了，最近没时间玩，最近有点，就是，本以为说，开始的时候本以为说那个不在组里了可以清闲一下，但其实并没有，嗯，而更加奔波了，但也挺好的，我觉得，嗯，奔波奔波也蛮不错的，就是到处飞一飞啊，然后去参加一些，那个晚会啊、通告啊、录音什么的，我觉得这。 近一年做音乐这一块，我还蛮开心的。我真的，而且我在里面也找到了快乐。嗯，然后你想想，我都能跟 AI 干四个小时，跟 AI 较劲较四个小时，你想想这份热情，在我这么大岁数了还能够拥有，我觉得首先我不是赞扬自己，我就觉得这件事让我觉得很好啊。起码我不会退步，我会我会慢慢还是在进步的啊。 对，忙也快乐的，嗯，有朋友现在是大双眼皮儿了，不是现在不是双眼皮，儿贴的算是鼻贴，啊、呃、你贴你也有，好吗？你贴你也有，需要我把品牌推荐给你吗？<laughs> 我我下下回直播带货带双眼皮贴，啊、呃 上链接、啊，卖双眼皮贴实在行啊，嗯，嗯，老婆，你指甲已经快抠没了啊，已经抠没了，抠、嗯、着玩儿。迎风而来，蒜皮贴儿啊，蒜皮贴儿。嗯 开三场吗？我我开不了，原因是我我我我我我是在下的那个体力有限，我不是说体体格不好，是我是因为我的唱法是比较伤嗓子的。呃，我的唱法其实为了那个现场氛围，有朋友说，哎，宁哥现场好像更比那个录出来的歌好像更有那什么，因为我这些现场唱法是比较伤嗓子。 然后呢？我如果搞两场，我的嗓子撑不住的，我就怕。如果如果打个比方，我我不是担心自己嗓嗓子的问题，我无所谓，我唱到什么时候截止，我就什么时候退下。但是问题是，我不希望就是对不起各位的票钱啊，我尽量唱的好听一点，尽量让大家获得的氛围会好一些啊。嗯,嗯。 哎，没事儿，我这两天把那个晚会活动啥的弄完之后，然后过两天，搁家里给你们好好播一场。好，这一阵儿因为这一阵儿活动比较，呃，事儿比较多，我欠了一堆录音啥的，还有一堆活儿啊。嗯，包括我后面那个音乐人计划，很多编曲在做了，他们天天在群里商量那些事儿。我最近搞演唱会，我也没有精力去搞，然后过两天我要搞那个所有的编曲啊，所有的东西的，所以比较的。 事儿比较多啊，各位多多担待好不好？我可能播的少了，是因为我就是真的在忙别的工作，我我也不会让自己歇下来的啊，因为年纪毕竟年纪在这儿了，赶紧多奋斗几年啊。你是腮红很像喝酒了，这么大老爷们的，喝点酒又咋了？嗯，别把我当那种小孩儿，我也不是那种。 那种什么、AD、o 愁那种的了啊，喝点酒啥的正常，啊，嗯，新歌应该明天上吧？我不知道，我一会儿问问，因为我那个没管那个上线的东西，对，一杯倒。 一杯倒，以前一杯倒，现在不了，现在两杯了呵呵。嗯，现在两杯了，嗯，进步了。但今天不喝了，今天庆功宴，刚才他们还说说要不一会儿下去要敬酒什么的，吃点东西什么的。我我说我今天不喝了，因为我明天我明天要飞那个澳门嘛，我怕明，因为明天比较折腾明天应该是到了就演，到了就彩彩排，彩排完化妆，化完妆就演。所以呢，可能我得状态好一点，所以我今天就。 就不不不不不折腾了，他们，嗯，下去多感谢他们就好了。嗯，行吧，那朋友们，你们也好好休息，好好这个吃饭，然后也感谢今天所有此时此刻呃在看我直播的朋友，还有今天来到我上海演唱会的所有好朋友们，还有那些虽然来不了现场，也在网上极力帮我宣传，然后去搜去去搜那些卡赞自己去收看的那些朋友们，谢谢你们。 谢谢你，我的荣幸。那我就那个啥了，我下去下去去庆功宴了。然后各位晚安了。那在这里也祝各位度过一个轻松、快乐、美好的夜晚。今夜有你们真好，有你们这也过得愉快。没来现场的朋友一会儿可以去刷一些视频了，因为一会儿呃应该现在演唱会结束一会儿了，你们可能在这个网上会刷到更多的片段了，好不好？